穿着短裤遛狗的蔡明绍教授。请问蔡明绍教授，止鼾神器啊，有一些把鼻子捏起来，下巴包起来，好像牙齿痛一样，这个东西有用吗？好，这个止鼾神器最常见的原理就是把你的嘴巴贴住，把下巴套住，嘴巴强迫合起来，就会正常。但是这实际上是相当的危险。使用止鼾神器之前，要先确定你的鼻道呼吸是不是通畅，鼻中隔弯曲、鼻甲肥大，是鼻子就不通了，再把嘴巴贴起来，完全就治更不好睡哦。如果先确定这方面没有问题，再使用止鼾神器，或许就会有一些效果。我会建议还是先找耳鼻喉科医师评估一下打鼾的原因到底是在哪里，精准的去处理，会比你自己去买这个止鼾神器来尝试，会更加的安全又有效。OK， 毛利，你有听懂了吗？我在共享。